之前，我们先来回答一个问题：当 AI 已经能够帮我们编写代码了，我们还需要学习 Python 语法吗？现在越来越多的程序员已经直接让 AI 帮我们编写代码，但是如果你使用 Python 进行开发，却不懂 Python 语法，直接让 AI 进行开发可能会出现这样的问题：当你将问题发送给 AI，它可能会生成一份看起来很完整的代码，但是你直接运行，它就可能会出现报错。如果你无法理解报错的原因，直接让 AI 进行修改，还有可能会出现越改越乱的问题，最后会陷入一个很痛苦的循环。AI 编写的代码自己看不懂，代码出了问题也不知道如何修改，代码跑不通，最后只能重写。这是因为目前的 AI 在应对复杂的需求时，在很多情况下无法根据简单的提示词，一次性帮你生成好所有的代码。虽然 AI 能帮程序员编写代码，但是你必须要有接管代码的能力，并对 AI 生成的代码能进行审核，判断出代码中存在的问题，并有针对性的修复代码中存在的问题。而接管代码的前提就是你需要懂基础的语法和代码的运行机制。我们学习编程语言的语法，主要是为了管理好代码，因为 AI 现在已经能够帮我们直接生成代码，生成代码的速度和效率要远超手工编写代码的速度，所以程序员引导 AI 进行开发，并管理好 AI 生成的代码，成为了主要任务。学习好 Python 语法，第一点主要是为了能看懂代码结构和代码的运行流程。第二点是，当代码中出现报错时，能快速定位代码中存在的问题，并有针对性的修复问题。第三点是，将代码修改成你需要的样子，比如根据业务需求实现代码逻辑。也就是说 ，AI 主要负责生成代码，而开发者主要负责引导 AI 完成任务和进行代码验收。如果你不懂编程语法，就没有验收的能力，没有验收能力，就无法对 AI 生成的结果质量进行把控，因为 AI 生成代码具备一定的随机性，具体生成代码的质量跟提示词质量和 AI 模型质量有关。所以为了把控好代码质量，我们依然需要学习好代码语法。很多人可能会问，如果 AI 一次性无法生成好满意的结果，那我可以进行多次问答，让 AI 改成能跑就行。这样听起来很合理，但是在真实的开发中，可能会出现以下3种场景。第一种场景是看不懂代码如何运行，凭感觉修改代码容易出现问题，出现了问题以后也不知道如何引导 AI 进行修改，特别是应对复杂的问题。第二种场景是你让 AI 修改代码，它在修改以后，它可能修复了之前的问题，但是会引入新的问题。你如果不懂代码语法，就会看不出代码中存在的差异，对 AI 生成的代码也缺乏安全感。第三种场景是，代码无法接入到真实的项目中，因为真实的项目通常是进行工程化开发，而不是单个脚本或文件。开发真实的项目需要了解请求参数从哪里来，异常情况怎样处理，函数怎样复用。如果需要让代码能够接入到项目中，开发者就需要了解整个项目的代码架构，而 AI 受上下文限制，它可能会对整个项目的架构设计了解的不是特别清楚，这就需要你能够读懂代码并修改代码。所以在软件工程中，真正可贵的是生成代码的可控性，这也是工程化开发的价值所在。生成的代码需要具备可控性、可维护性和可扩展性，而进行工程化开发的能力，最终都要回落到你是否掌握基础语法和工程化写法。接下来我们来了解学习 Python 语法需要学到什么程度才算够用。第一点是我们要能看懂代码结构，理解代码中的整体框架和模块划分，从数据输入到数据输出，整个流程是怎样运行。第二点是能改动关键逻辑，可以根据需求调整核心算法和业务流程。第三点是理解报错并能够修复问题，具备调试问题、定位并解决问题的能力。第四点是
将代码进行模块化封装，封装成可复用的独立模块，从而提升代码的可复用性。这里我们通过一个小的案例来分析需要学习 Python 语法中哪些知识点。这是一个读取文件并统计词频的案例。它通过读取文件内容，然后将单词进行分割，并使用字典进行统计，最后输出结果。这样的单个功能 AI 能够编写，但需要你能够理解并能进行修改。第一点是读取文件内容。首先这里声明了2个变量，然后打开了一个文本文件，并声明了编码格式 UTF-8， 然后使用 file 读取文件，读取完后关闭文件，并将读取出的文件字符串进行拆分，拆分成列表，然后声明一个空字典，用来统计单词出现的次数。这里使用 for 循环，循环列表，然后使用 if 判断，判断字典中是否存在循环出的单个项，如果已存在，就将已存在的单词加1，这里的单词作为字典的键，后面是值，当出现一次就添加一次，这样就实现了单词出现次数的统计。如果不存在，就将单词作为键，赋值给字典，然后添加一个初始值为1，最后打印出单词出现次数的结果。这里的核心思想主要是通过字典这种数据结构，高效地实现了对单词出现频次的统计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读懂这段代码，需要掌握哪些核心语法点。之前那段代码需要掌握6个知识点。第一个是变量的定义与数据传递，第二个是对 for 循环的理解。之前的 for 循环是将列表中的每一个单词依次拿出来进行处理。第3点是 if 判断的逻辑，它主要是用来判断单词之前是否出现过。第4点是字典的用法，之前的字典是通过键加值的方式进行统计单词出现的频次。第5点是文件读写的编码问题，之前的编码格式设置为文本编码格式 UTF-8。第6点是错误处理与调试思路，如果 AI 生成的代码出现错误，需要我们会调试代码，并针对问题进行修复。最后进行收尾预告。这节课我们讲透了一个问题，为什么 AI 能写代码？我们还需要学习语法，因为我们真正要做到的是将 AI 生成的代码变成项目中可维护、可运行、可迭代的资产。所以我们学习语法的目标主要是为了能够接管 AI 生成的代码，保障最终代码的质量，让 AI 成为我们高效且靠谱的工具。在下一节课中，我们将要了解如何通过最短路径掌握 Python 基础语法，通过梳理清楚 Python 的核心知识点，并分享一些学习技巧，帮助大家快速入门 Python 这门编程语言。